Hello， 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我是小丑。Happy birthday！ 现在呢，一样是带着生日快乐的金挂。那园丁也可以带这个金挂，小丑也可以。那效果是什么样呢？我们等一下看一下吧。剪一下零件，剪完之后呢，先装一下，然后马上就来冲刺找人喽。阵容介绍一下：勘探员一个，杂技员一个，先这个佣兵一个。好，出发喽，来找人。刚看到一个气泡提示在那里，我看一下那边没有人。哎，耳鸣出现了，在哪边嘞？在哪边嘞？躲在这里吗？哎，没看到，顺便捡零件，绕一下。哦，看到足迹了，冲！没冲到，可恶，差那么一点点。好，冲到就正则了，不过没关系，继续溜吧。应该他非常有自信，想要阻挠我。然后呢，其实呢，溜越久对我也就越不利嘛，因为毕竟他可以拖我时间，但是我这个人呢，个性就是这样，只要锁定人就不会想要换人。纵使是对自己不利，也不想要换人，好不好？因为有这种东西叫做仇恨值。好，他现在已经累积我仇恨值到一定程度，我已经对他非常的怨恨了。再翻呢、啊，不是很会翻吗？继续翻呢、啊，我现在没有解锁存在感，所以能得意一阵子。但是万一呢，被我打到一下，你就完蛋了，像这样子。打到了一下了吧，接下来就是靠闪现的功力了。闪现呢，就是能确保打到另外一下的必备良药啊。来，等一下再翻进去，原来翻进去咯。好 ，OK， 非常好。我再先封个窗。哎呦，继续破译哦。好，然后呢，就闪一下就可以打到了。好，哎呦，刚看到限制，差点打到限制，打到限制就亏了。还在给我破译，破译完了。好，在追他的时间呢，破译掉两台，有点浪费。不过没关系，先抓人再说。好，捡到东西零件 ，OK， 先放地下室吧。好，接着我们来看一下金挂生日快乐，我们的小丑放上去会有什么效果？哎，这是怀古的皮肤是不是？那思明呢？你的思明跑去哪里了？好，等一下先放这张椅子，一定会有人来救哦。效果，各位看到吗？一样是跟园丁一样的效果，只是园丁是摸了椅子之后，应该是说拆了椅子之后，只要碰到就会变了。那我们的小丑呢？是放上椅子之后就会变了。哇，好有生日的感觉哦，太欢乐了吧，超欢乐的。OK， 我们现在呢锁定了哦，限制在那里，冲一下，然后他救，救到之后呢，再让他看他无助挣扎的画面，一起来，然后打到了佣兵，限制放鸟放自己，想要挡，但是还好打到佣兵，不是打到限制，限制挡我两次了，超讨厌的限制。好，我现在先来追一下佣兵，足迹在这里，限制就先不管他了，哦，很会跑哦。不用冲刺，拉近一下距离。好，差不多要倒喽，差不多喽，我倒了。好 ，OK， 那现在能牵制我的只有勘探员了。对，杂技员还不行，勘探员才可以。那现在看到了一个杂技员在那里。好，来，是不是想要来救佣兵？哦，椅子又变生日快乐的椅子了，真是非常欢乐啊！这椅子其实蛮高级的，其实跟旧的比起来。好 ，OK， 我看一下这是谁，这是哪位要来救？是不是？哦，杂技演员在那边，不敢过来啊。是不敢过来，不敢过来我就过去找你咯。啊，好，他过来了吗？没有，持续左右绕。那另外一个来了，先知要来救了吗？哦，放技能，不放他来干嘛？不太能理解。来，打到一下，救掉之后再继续追。哦，勘探员来了，牵制流。好，先打他一下。然后呢？哦，又是泥土，减慢速度的。好，没关系，我们慢慢移动，然后再抓准时机。好，再见，倒地。现在再继续追，追我们的佣兵，讨厌的佣兵。佣兵其实延迟伤害真的非常的麻烦，真的。第一拖时间，然后第二他生存能力又很顽强，像蟑螂一样，像小强一样的。好，倒了两个，那现在继续再让第三个倒，就是你了，佣兵。再倒一下喽，哎，没打到，再倒一下喽。好，一个自救的杂技演员，不知道是被自救还是被勘探员救回来，应该是被勘探员救回来。好 ，OK， 继续打。然后呢，我们佣兵应该可以飞了啦。这谁？看他又在治疗，讨人厌，烦死了，先吸掉好了。来吧，投怀送抱，吸我吧。好，吸掉了，可以了，可以把它放椅子上了。啊，这一局开局就有点麻烦呢、啊，小累，有点累。对，真的，这种牵制啊，这样蟑螂啊之类的就很烦。好，放上去椅子。
放上去，欸，其实小丑相对还是算强势的，对不对？因为感觉好像还是蛮厉害的啦。好，被挣脱掉了，距离太远，来冲刺一下。欸嘿，又抽到了。好，这是谁在破译？我们的杂技员在破译，争取时间，剩最后一条了。这个不干扰一下不行啊，对不对？是不是闪现要叫出来？然后这个又想干嘛？这个勘探员又想干嘛？想救是哦，先知又来了，先知在当他倒地一下。然后勘探员想干嘛？想破译是不是？还是想救人？想破译。好，想破译要有代价的哦。哎，一不小心就全倒了吗？都倒地了。那优先先抓我们的佣兵，对，佣兵是要地让他第一个飞的。然后其他再好好料理你，依照顺序来，慢慢来，不要慌，不要急。好，先放佣兵。哦，又是椅子，可爱，这是真是太有欢乐的气氛了。那接下来哪一个要坐豪华的椅子啦？当然是我们的杂技演员，对不对？好，杂技演员自救了。好，再把他打掉。哦，用泥土。好，跟你会一会。哦，又自救了。再来破译机快破译完了，先守住这个破译机，然后呢，等我的 CD 时间再来戳人。哎，怎么投降了？我才玩到一半呢，感觉没玩完呢，太快放弃了吧？好，因为太快放弃了，所以我们来玩下一局好了。嘿，第二局来到了军工厂。好，这个地图呢，是我最讨厌的一个地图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就是好像有一点怎么讲，杂乱无章吗？就是有一点那种荒烟蔓草，怎么可以讲那么有深度的话？反正就是非常的影响心情呢。就是玩这个地图，我觉得非常的混乱。也不是说就是地图记不住，而是说它的配置布置方面让我觉得很杂乱，有点像废墟的感觉，所以玩起来心情不会很好。那各位有跟我一样讨厌军工厂的吗？好，在底下留言告诉我。OK， 那现在接下来阵容：盲女，讨人厌的盲女，还有讨人厌的牛仔，还有讨厌的园丁，还有讨厌的先知。对，那要以讨人厌的排名比的话呢，第一名呢肯定就是我以为他压我板呢，就没有。第一名肯定就是牛仔啦，玩得好的牛仔非常的讨人厌，会一直救人。其次就是盲女，因为破译速度很快，所以要优先处理掉盲女。再其次呢就是园丁，如果他只顾着拆椅子的话呢，倒是还真的是蛮讨厌，但是有时候也是不讨厌，因为你带个底牌就好了，或是带个直接带个市场，但是应该是带底牌会好一点啦，比较灵活。所以呢，来再补一刀，好，我刚看到牛仔咯，出来救盲女啊。哦，来了，在那边。好像真的是要救我，怎么样？有一句话叫做鞭长莫及，了解一下吧。好，我来先放放椅子，来吧，椅子变喽。哇，这个风格跟盲女好搭哦，超搭的，整个就是为盲女量身打造的吗？这种色系有没有珠光宝气的，加上这个钻石的红宝石的椅子。哇，盲女你很适合坐这里哦。可恶，我才说盲女很适合坐这里，就被牛仔勾走了。可恶啊，牛仔，牛仔，讨厌的牛仔。好，没关系。那现在呢，先知又把鸟给盲女了。不过我现在打算呢，再处理一下盲女，因为我觉得盲女太讨厌了，一定要先处理掉。比牛仔还讨厌，不过要闪亮牛仔的攻势也不容易啊。好，差不多咯，差不多咯，撞一下。好，又倒了，太棒了，现在是第二次了。来吧，盲女，再挑一张椅子吧，挑一张适合你的椅子。无论如何，你坐哪张椅子都会变得很适合你，像这样子。哦，又变了，真的，你真的很适合坐这种椅子。我是不是应该可以给小丑跟盲女组个 CP 啦？不是，应该是让椅子跟盲女组个 CP 才对。好 ，OK， 我现在看到牛仔了，通气牛仔，他躲在那里，我看不到，是不是？你被通气了，牛仔，你有看不到是不是？太天真了吧，这么明显。好，我要来喽。我要来了，我要戳你的屁屁喽！戳到，差一点，可恶！牛仔真的很会跑，然后你被救掉了。不过我不在意，我丝毫不在意，我只在乎眼前的这个牛仔能不能被我戳到，是不是？好，倒数快结束喽，技能又开始喽！可恶，又翻过去，再翻过去，好，继续追击人嘞！通气消失了，看不到轮廓，只能从足迹来判断。好，来，我要来喽！第二次中了，唉。总算抓到牛仔了，那现在呢？好像就没有牵之前的角色了，是不是？没有了，我可以放心的抓了。那接下来，哦，通气盲女耶，冤家路窄，居然通气到盲女在哪里啊？哦，这是谁？先知要来救吗？先知，抓到了。好，再一个360度的回旋戳，对。然后牛仔也跑掉了，不过牛仔，哦，第二次咯，怎么回事啊？为什么翻这里啊？不太了解。
好，猫女也是通气当中，等一下再看猫女在哪里，再来一下，哎，没打到，冷不防的偷袭。好 ，OK， 扭转第二次了，先知还有来救吗？似乎是不敢喽，跑掉喽，因为半血喽。好，我来，还没，我来，这个距离还不行。好，再拉近一点好了，我看能不能直接用攻击的，还是用哦，在这里有板区 ，OK， 踩掉，还有板区吗？前面好像还有一个。哦、没有咯，没有你就完蛋咯。OK， 牛仔要倒数结束咯，没有了就救牛仔嘛。人缘不好啊，四处撩人，对，又色色的，谁会喜欢牛仔啊？好，先把它放在椅子上，应该不是很搭。对，不是很搭，我觉得是盲女最搭。那盲女呢？盲女跑去哪了？再最后一次，你还能再坐上一次椅子，然后呢就能飞了。对，跟着那张豪华的椅子飞掉。哇、wow, 想到就兴奋。我看一下哦。先装配零件，然后哦又耳鸣。可能要来救我们的先知了。先知不错，你人缘比牛仔还要好，至少有人要愿意救你。像那个什么牛仔就没有人愿意救了，不知道为什么。好，有人要来吗？哦，真相小姐，我们都带着一模一样的生日快乐诶。好，我觉得侦探小姐呢，园丁呢，非常的很像那种古时候，不是古时候啦，古时候太久远，就是以前那种侦探的造型，对，很传统的那种感觉，我觉得还不错诶。我觉得诶，有些人说不好看，但我觉得还不错啊。怎么不好看？非常有特色啊。诶，我刚刚是不是讲侦探小姐？好啦，其实真相小姐也是侦探小姐好不好？因为她毕竟穿着侦探的造型嘛。园丁应该也不会来救了，因为她也受伤了，或者是他们两个会互相摸回来。有可能哦，盲女在这里耶。笑死我了，盲女在躺平耶，放弃了吗？对这局放弃了是不是？我又是以来冲到最好笑的盲女。好 ,OK, 可以了，盲女飞了。那接下来算园丁咯，园丁在哪里咧？园丁不要跑啊，园丁应该是要找地窖了。对，百分之一百是找地窖，在这里看到了。我来了，园丁。哎，缩小是不是？你以为我没看到你是不是？乌鸦都出现了呢。好，结束了，太有趣了。玩小丑呢，放上生日快乐呢，其实也蛮欢乐的，有一种怎么讲，又欢乐，然后又有一点阴沉的感觉。对，各位知道那种感觉吗？小丑总是给人这种感觉啊。好，那以上呢就是玩小丑的影片了。如果喜欢的话呢，别忘了按赞哦。想持续做频道的话呢，别忘了订阅我，来去旁边小铃铛，另外 IG 呢也别忘了追踪我。我是欧拉，下期见，拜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, Happy birthday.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.